人才，而不是只是管理人才。我想这一个，那培养经营的人才的时候，你可能要有你的所谓的知识的基础要能够比较雄厚，而且是说你的个性应该是比较积极。所以跨领域的学习，我想这一块非常非常重要啊。第三个的话，那个所谓的教育管理教育要做得好，刚刚杨主任有提到，我想我们老师的一种角色，或是老师的一种教学的一种考量，或是学校的这种制度，其实也是需要很多的考量。到底 BA 的学生、MBA 的学生、EMBA 的学生，到底是不是应该有差异性的一种教学？我想这个是非常直接、非常深刻的一种提醒啊。那要有一种差别的话，应该要有一个基础，就是老师的能力啊。那老师的能力的话，我想老师的经验跟能力必须要应该是比纯粹是学院派的这样的一种老师应该要求更多一点啊。那这一部分我们怎么样在老师师资这个部分也能够提升，我想很重要啊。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整个的对整个老师也好，制度也好，或是说我们对学生的要求也好等等，我想这些刚刚5位贵宾，我想都提到蛮多可以供参考的地方啊。那个我想这边如果有同学的话，应该也可以体会到老师其实是蛮用心的啊。那尤其最后沈老师讲是说，老师应该扮演一种陪伴的这样的一个角色，而不是只是一种教导啊。那我想这些种种的一些问题，就像我刚刚引言的时候有提到的是说，老师应该站下，应该离开这个讲桌，应该是跟同学有更多的讨论跟对话。我想这些都是我们以后可以努力去改善的地方。